的这个雷声跟你晚上打呼一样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娜塔莎。今天我们来到商场里面玩，老公不好意思，今天实在没有地方去玩了，所以我们只能来到这里玩呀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外面天气特别差，特别差，这个风刮的又特别大，又下雨又打雷呀。对啊，这个打雷的这个雷声跟你晚上打呼一样。我不打呼呀。啊，你不打呼？我真的不打呼。你问问儿子。David，妈妈打呼吗？不会呀。不会的是吧？对。对呀，儿子说不会就是不会，小朋友他们不会撒回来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对啊，我们去打游戏吧，好吧？好，就去打游戏。我让他自己那个玩游戏，我们是打王者还是吃鸡？吃鸡吧，我们去吃鸡吧。我要不要剪掉还是毙掉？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吗？也对呀。中国的语言就这么的博大精深，对吧？对啊，博大精深。我们到了。还有战斗民族。挺准的呀。David， 妈妈好厉害啊！没有。David， 妈妈厉害吗？没有做刚刚那个。过来呀！打。我吗？这一排都被他打干净了。没有了。有奖品了呀！你要哪一个，David？龙虾。龙虾。哪一个？拿个龙虾好不好？那个。啊，这个吗？他也要玩。你也要玩？好的。啊。爸去付钱。再来一把。好了吗？好了。哎呀，小朋友开始学打枪了。哇！学校里学过。你们上学学这个？对呀，我们需要学。没子弹吗？没有了。出来啊！这边还有别的吗？还可以拿个奖品。再拿一个不一样的呀。哎。那大傻，你的枪法好准啊！对呀，因为我们在学校学过这个。我只知道你爸爸去那个打过仗。对呀，但是我们在学校我们那边一共是11年级，我们从6年级到11年级，每个是必须要上这个课。啊。叫начальная военная подготовка，基础打仗什么的。打仗基础课。对。哎呀，太牛了！所以我们这个都学过。好，怎么啦？拿龙虾的还是拿猪？都是你的。都是你的。那都是带回家。那。走。而且我不知道我能不能加一下我那个视频，你记得吗？我前2年回家那个视频算了，被和谐了。哦，对。啊，你是玩真家伙的。对，我拿我爸爸的枪。试了一次。算了。你们家几把来着？好像4把。
是吧？哎，好了，不能再多说了。我为我这个进商场时候那句话感到道歉，我先表示道歉，下次再也不敢说了。我不知道你枪法这么好，结婚这么多年了没有显露出来，原来是专业的。对呀、那他其实是大的。这么小就喜欢看美女了，我看看我儿子口味。啊，阿丽，你是不是喜欢小姐姐？对。啊，好的好的，爸爸也是，爸爸什么？也喜欢你这样的小姐姐，你这样的。你给我整一个。再来。哇，厉害！中国篮球以后靠你了。哎呀，这个姿势你别说，不管他打的怎么样，这个姿势很帅。哎呀！太棒了！老公，过几天我不是要出去玩吗？跟你的闺蜜们吗？对，那边可能会游泳。我要买个泳衣，但是这边就是老奶奶穿的，我这边穿不了。这个是安全是挺安全的。这个是安全性泳衣对吧？对呀、你看我要买，这啥玩意儿？我要买别的。好，你放心吗？你问问你的评论区，嗯，想你买什么式样的你就买什么式样，知道吧？对，你们觉得我的身材适合哪一个？我给你们看一下，我的腹肌1块。哎，中间那条缝不错呀。啊？没有好看的，没有。对，我不够性感。我发现有刺的球。算了，回家回家减肥。减肥不穿衣服好看吗？爸爸，真的回家还是假的？假的。假的回家。大卫，我们到爷爷奶奶这边了，你跟他们一起玩玩，我们去健个身好吗？好。我们回家健身还是去健身房健身？先去健身房，再回家。好的，好，大卫，你要听话的好吗？好的，不要时间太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会想我们。对的。好，想你们的。好，么。